这男人喜欢女人呢，其实并不是他的相貌有多么好，也不是他的身材有多么棒，而是喜欢他生活中那个劲儿。到底是什么劲儿呢？其实每个男人答案不一样的。有些男人喜欢女人性生活中那种俏皮的劲呢，有些呢喜欢她那个生活中憨憨的劲呢。所以每个男人喜欢不一样的，每个女人的感觉都是不同的。如果这辈子你能够碰到一个自己特别特别喜欢的女人，那一定要牢牢的抓住啊！因为喜欢一个人真的很难得的，可能错过了就是一辈子的遗憾，你认同吗？男人们啊，你们想要长寿的话，一定要远离这种女人。男人要长寿，一定要远离克夫的女人。那什么样的女人才算是克夫女呢？首先，说话难听，把你贬的是一文不值。第二，情商极低，把最坏的脾气和最狠毒的话都留给了自己的老公。第三，从不低头认错，把所有的责任啊都推卸给你，在外人面前总是说自己老公不是。你说我说的对吗？男人要长寿啊，你一定得远离这种人。